机邀请参加宝鸡的什么德国还是法国他们的原厂。照片中身穿高级定制西装的银行少东林威提拿着名表高调炫富，他因为拥有多只百万名表被追捧成名表达人，但看在受害者的眼中格外讽刺。他们当然一开始李兆义跟林威提他们现象做得很好。刚过而立之年的 B 先生，一想到妈妈的退休金跟阿嬷过世留下的钱回不来了，越想越难过。不止 B 先生， A 先生也是在大学同学自称是连锁排骨名店小开李兆义的介绍下，跟林维廷搭上线。就常常会讲说，他手上的表可能都比我们投资金额还高了，这种人他是不用担心他为了这一点点钱就跑步这样。但没想到林维廷口中利率高的合法基金债券其实只是吸金噱头， A 先生只拿了一个月的利息后，林维廷就跟他说因为走私黄金被日本海关查到，钱全没了，只能用5年60期无息慢慢偿还 A 先生投资的200多万。而 C 先生也被搞得一肚子气。实际上就我们所知，他们两个在不发给大家利息跟本金之后，生活还是过得很好。有一部分是积蓄，有一部分是贷款。我目前还要还400万元左右，因为这个利息也一直在滚。算算这两名富二代以代操投资的名义吸金超过3000万元，这些受害者也联合向他们提起民事跟刑事诉讼。7月民事结果出炉，法院判林维廷跟李兆义败诉，需负损害赔偿责任。对此，李兆义回应自己也是受害者，借了林维廷400多万，没有和林维廷联手吸金。而林维廷的脸书目前已关闭，手机也暂停使用，记者至截稿前无法跟他取得联系。